接下来欢迎的是意大利队。好，刚才您看到的是瑞典队的演出啊，他们的曲目从一开始的摇滚到后来的迷幻，到最后的现代音乐，好像是欣赏了如梦似幻的故事飨宴。接下来登场的是意大利，是永康。其实，在意大利的这一次表演当中，烟火的色彩是非常的丰富而显眼。他们将会透过各式彩色落叶，而且一种特别的闪泪的烟火，将会毫不保留的将意式风情完整的呈现。一块来欣赏。
西班牙队。好，你刚刚听到意大利在中段的有女高音用天籁般的声音诉说着意大利美丽的风情，而接下来登场的是西班牙队的烟火。是我们现在所听到的就是西班牙他们所带来的一个非常具有古典，而且时而活泼、时而悠扬的一个音乐哦，而且要把佛朗明哥的精华用跑动式的特效烟火展现西班牙人民他们最热情奔放的一面，一块来看。